今天我们要干啥子？今天我要想麻烦，想办法把这个洗展出去。但是我一个人不得行，我要找老汉儿娃，老汉儿肯定掏我，找妈来，喊妈去跟老儿去。啊，哎，你讲个事情，老汉儿，你去跟老儿沟通，我把他儿掏我。啥子我掏你哦？他不得苟且。我说嘛，你说话那个听，我说他妈掏我。他掏你。他掏我，他掏你。我。电话。你女儿子喊你把那个洗衣机展出来哈？展哪去嘛？展在外头。展到外头来。在外头跟着冤枉人流。不，那个后阳沟，后阳沟展一下嘛。哦。干水拿弄到那个水它都不是朝阳沟朝哪里嘛？你这弄嘛，那也是在外边应该你也弄嘛。你那么好。牵个管子就在后阳沟，他没得。你牵嘛，你弄嘛，你弄，那就要让我们花样东西，要不得你还红天说。老子起来！你走开！你不要掏你的嘛。我没你没来的话，我没来的，你没来的话，掏到我掏得更凶。我真的啊。你在好嘛你？叫那个坑去弄啊！家子你去弄嘛，跟你说你弄好你弄，长根儿也差不多。老子，哎，你长根儿也来了。好丑哦，长这儿的来，丑得很，日晒雨淋的哪里要得嘛？不来的人又买新的噻。公然讲真正的事。妈妈，我去给老听一下。我要听你的，弄不好你去弄。给你上纲了，我给你算这个事儿。人家陪帮我下嘛，就是说那个，肯定是不。这会讨媳妇托你要喊老公。哎呀，我认吧。哎呀，你说鲜话，亲姐姐。快点往按呀，真正弄呀。你去弄吧，跟着你弄好你弄。跟他拿个洗衣机挨着就可以了呀。那么好弄的，你去弄嘛。那些你这个你这个提得起水上去嘛，你提不上去的嘛。我是想着人家别个都是打个洞，又哪子弄嘛？打个洞哪儿的弄的？我看你们想的都是错的。我就说按照这的，看他哪个方向那个打个洞，那个管子就牵出去了。你那个东西靠那个墙，我看是哪个方向？这个是老子接的管子流出去的。叫你们老汉儿弄的接的，还是你们老汉儿弄的？他哪儿弄他嘛？你去给他做下思想工作。你天天说教师哎！喊你不是干姐，喊你老公去干做事。看样子我都搞忘有这个人了。喊你老公去，人家谁拿着我打然好了。起来了噻！我4点多都还没睡着，吃不完哦。你咳了好凶嘛，又咳了一晚上，小熊买的民宿。他会给娃子这个噻？不晓得，哎呀，今天洗得少呀。因为家里面跟我们一样的，我的妈，那个娃儿的衣服、裤儿或者是袜子，这个找不到，那个找不到，娃儿多的硬，不晓得哪去啊！明明买那么多嘛，到哪去了嘛？哎，终于过去，二两我们买袜子买到全部是一样。要办这个？他这个收行李要。朋友们，12月2号哈，蓝月亮专场，我们昨天去超市对比了一下。他们的10多斤，12斤嘎，文科，12斤3位数，我们12斤2位数，哇，太香了。文科，它是奶奶那辈的，就是叫它节约嘎。是啊，我看不得那年那个能穿啊。只要能穿就穿噻，就。我就不，我就想到是女娃娃就是女娃娃的衣服噻，对不对嘛？你看，感觉娃一下就长大了，你看，好小的，穿不得了眼儿。哦哟，你都起来弄饭了。我要弄饭，我直播，我会准备食材展示那东西。啥东西嘛？这儿属于不是那个嘛，搞活动嘛，我直播一下马上。你去跟老儿讲一下。我说喊老儿把那个洗衣展出来，没得，天天都那个厕所都浇湿，直接往外头流了。我跟妈老儿讲都没用的。他们两个都不同意吗？你那洗衣机，你跟我说安到哪里？那你跟我说安到哪里？这里，看在哪些位置？这两个的管子还不是哪儿牵出去的啊？又没得影响到财。哦，可以，这个可以。哎呀，硬是。你说按这个。我疯了，我做事情的嘛，把心。哎呀，自己夸自己，哎呀，这个人也发现哈，你计划非常周密。你想我这个人做事情是不是有计划的？计划非常好，这份你。这个是娃儿小的大的。小的可以。老汉儿，哎，你给何强们按管子按可以嘎？你看嘛，
还是把洗衣机管子给我安了噻，光安外头的不安自己人那个。洗衣机管家啷个是弄过去？那你那个是就在那头一堆盘。精神科。在外头来哦，我跟你说那个弄，你不给我弄的话，我就买砖回来了。家头一个还去啥子要换，插头山弄啥子电都要重新。脱线他们的就不麻烦，我们的就麻烦。怪了，怪了。还把自己的儿的都不弄了。加个脚子弄到排水，你跟我说了，我去买，你跟我说要哪些东西，我马上接管子就直接到下水道，这哈哪都不，我要把它弄出来，娃儿的一定要溜到。我要粘到外头来方便，我把根儿哎呀，那个给个水就指明了在外头。我丢到那儿的去啊，丢到那外头啊。你要早起你下了，不溜到早起的，那个水流到哪里的那个？那个管子人家那个人家翻上，人家这个管子的根儿呢，人家是那么高，你那个切到不嘛你？啊，光是说那个不说这个，这个要么这个的啷子走？那再打个洞洞，就把洗衣机的管子打个洞洞接到后头去。我买材料。没事，帮他弄。和这儿他们的用了电风好打就打得到，我们就打不到啊。你打下来给个那个，哎呀，我难弄的你说。不得行，就把洗衣机垫高就是了噻，啷个达不到呢？你不给我弄，我就把顶下掉。要你顶，我就叫你把它弄掉。你只要不害怕我乱花钱，买起回来你还是要弄。我乱花你的你。我就把山东的茶包弄起回来，马上我就去买。要弄一盒买回来，明天我要在1万的钱，老三我再去做2万。你去噻，我解决了哈。老汉儿不弄，我马上就去买。老汉儿弄，你家买回来，不是人家走了，听到没有？好，你家买回来嘛。好。